小雨看得到吗？遮起来看。对啊，好漂亮哦，像花一样开出来，对不对？又有喽，哇！这个好漂亮哦，还有哎，这什么？小雨们很漂亮。漂亮哦，小雨看，哇，好震撼哦！然后看3D，天哪，天哪！这是地下，比较低一点的低空的烟火。
直放在一个高度。那坐船怎么办？不会怎么样。这还有点。哦，来了，看桥了。这是代表什么？风筝吗？看不到。你在去阿姨他们前面看。
个高。